瑞昱官网它已经万年没有更新了。我相信，如果你有长期在下载它的音效驱动程式的话呢，基本上它官网已经很久没更新了。没更新不代表不好，代表说都是这样的操作模式。好的，我相信大家刚刚看到开头的影片，一定觉得很惊讶及震惊，甚至有些人呢，最近去逛瑞昱官网要下载音效管理员的时候，也是变得非常的震惊哦。的确，包括像我也觉得很震惊啊。他改了这样的下载方式呢，真的是让我觉得很特别。不过也因为改了这个下载方式哦，所以很多人可能第一次使用的时候会不知道怎么下载。没关系，我现在就教大家如何去做下载。就是来下载瑞昱高传真音效管理员呐。那我最近有装过，发现 Win10 版本它是不会出现那个管理员的那个控制器，就是说它跑出一个控制的一个界面，可以设定你的等化器的一个调整，以及你的音场效果，以及你现在所插上去的耳机跟你的麦克风插在哪个位置以及你的那个音效的位元等等的这些设定。它都不会出来的，但没关系，你可以透过这个像我这没有装啦，我就讲一下，就是透过这个喇叭图这边的音效去设定就可以了。OK， 好，那要怎么下载呢？来教大家一下哦。首先打开你常用的浏览器，打开之后打瑞昱。好，那接下来嘞，我们就去找一下瑞昱半导体的首页哦。点进去。好啦，看不懂对不对？其实不难呐。我教一遍，大家可能就会知道说它到底怎么下载的哦。因为这是它更改之后，我觉得它下载方式变得蛮麻烦的一件事情。不过没关系啦，我们就来下载一下吧。首先点选这3条杠，就是代表是选单列。点选选单列之后呢，我们到下载中心去。这时候我们点选什么呢？电脑周边，不是多媒体哦。对，大家都想说，音效应该是算在多媒体里面，但是不好意思哦，就是点选电脑周边就对了。好，因为网络有点慢哦。这时候大家看到，这要怎么抓嘞？这些东西要怎么抓啊？我不知道呢。没关系，接下来点选产品线这边的选择子分类，这边点 PC Audio， 这后面我不会念了点下去就对了啊。这时候呢，它就点到了，还是一样啊。没关系，一样产品线选择子分类，再点一下，看到没有？如果你是 AC97 的，请点这个 High Definition Audio 的，请点这里。然后点进去之后，又发生一个现象，就是说，又来了。没关系，这一点晶片组高一点的，我们找898。这时候点进去呢，内容大概就跟旧版本的一样，你可以去看我旧版本的影片教学啦那它这边的话，我接下来就稍微介绍一下这 Linux 或 Unix 的这个版本，你可以在这边抓。那这边是重点，就是我们要下载 Windows 的版本，对不对？那这边有分仔细看这边几个安装档，有没有发现有 ATI HDMI 的 Audio Driver 跟 3D Soundback 什么东西？反正这个我没用过，这两个我没用过。再来就是这个 Windows 2000 XP 2003 32跟64 bit 的一个 Only ZIP file， 也就是说，这个程式除了支援32位元，也支援64位元，所以你只要看到有这个的话，就是代表说它一定是支援32或64，因为一个程式就包含2个位元的版本支持咯。所以你可以点这个，这个 ZIP file 就是它是一个 ZIP 档，那就直接安装档。对，然后另外我要介绍就是这个东西啦，这个就是 for Win7、Win8跟 Win8.1、Win10，就是 Windows 7 Vista
Windows A、A.1、Windows 10 Driver， 反正都跟这个 XP 是一样的，或 Windows 2000这个都一模一样就对了啦。那上面这个版本就是我要介绍的，就是说它主要就是独立版本。如果你是36位元作业系统请下载它，64位元系统请下载它。那我建议大家下载这个就好了啦，因为 Intel 驱动真其实除了你有一些特殊需求之外，大概也没有人会去在意这个版本问题啦。就是这样子。那点选下载就可以了。但是在下载的时候呢，好问题了，大家可能会被这个画面给吓到。没关系，我还是教大家怎么做。怎么下载？就点选这个图示，譬如说我是64位元的版本，不要了好了，我就直接抓这个32图64两个都支援的就好了。点这个地方，它就会跳转到下载的页面啊。这时候大家看到这个页面，是不是觉得很奇怪？为什么要输 email？ 没错，因为瑞昱在最新版的改版之后呢，就是官网最新版的改版之后呢，下载一定要发送到你 email 里面才能下。也就是说，它还把超连结下载到你的，不对，这是传送到你 email 就对了啦。这时候你就说啊，我的资料被瑞昱去给人家那个。就是被瑞昱看到什么的，对啦，就是没办法嘛。现在因为某些恶意人士会怎么样不知道啊，所以你一定要办个电子邮件账号才可以去下载这个，不然的话你就只能到有些讨论区上有开放下载的地方去下载，不过有毒嘛，必有风险嘛，所以这没办法。所以现在下载瑞昱高传真效管理员，记得要办个电子邮件才能抓哦。好，那点选我同意以上授权规定之后，就输入你的 email。没有输入到，抱歉啦，我再重新输入一次。好，输入完我电子邮件了，我输入3次，因为有2次错的。接下来就点选下载档案就可以了。你说，点选了应该就可以下载了吧？没有，它这边有写一个叫下载连结已传送至您的 email， 所以呢，没错，就是要到你 email 里面去看啦。所以一样点我的 email，Gmail， 重新输入一次我的 Gmail 啊。好，输入进去之后呢，打开。好，稍等一下那个 Gmail 稍微等一下，因为今天网络不稳定啦。点进去之后呢，我看一下在哪个地方。奇怪啦，应该有啊。有这里，这个瑞昱的那个 download link， 你要自己去找这个 REALTEK， 就是瑞昱的英文字点下去之后呢，它就传了一个电子邮件给你，有没有看到在这里？然后这时候你要去看你下的版本是什么，因为我刚关掉了，所以我下来就是这个就对了啦。那怎么下载？就是点选这个 link， 它就可以下载啦。真是的，我的电脑不知道怎么回事它不让再下载，所以这时候该怎么办呢？没关系，我有个妙招，一样，我们这次就不用这个地方下载，我们可以利用 IE Internet Explorer 或者是用 Edge 来做下载，应该就可以下载啦。那我们一样打开瑞昱官网，一样我们来做下载。第2次大家看清楚不要好了，我还是用熟悉的 Google 来搜寻。好的，一样我们点选这个搜寻框框，然后点选 Google 就可以了。似乎当掉了。好，我没关系。就是他不让人家上 Google 就是的嘛。看起来好像是这么一回事，不过没关系啦，算了。好，我们一样我再教大家一次，大家可以看到第2遍的教学。瑞昱打开来，这时候点选瑞昱半导体首页。这时候呢，我们一样放大来点选，没有啦，其实我故意要给大家看清楚，就是这边有3个杠，有没有？我们点选这里，这是选单的部分。再来点选下载中心，记得不是点选多媒体，要点选电脑周边不要点错了。
然后这时候就哩哩扣扣的英文字跑出来，就让你吓得吃手熟啊。没关系，我们点选产品线的选择子分类 PC Audio 这边我们看到点选它就是啦。这时候它自动跳转之后呢，一样这边看得很累，有没有？都是英文啊，看不懂啊，没关系，选择子分类，看你是哪一个就选它就对了。那一般现在的主机板大部分都是 High Definition Audio 嘛，由英特尔所制定的一个规范。那大家就问我为什么我刚刚讲说点选最新版的呢？因为它这个驱动程式的好处就是说呢，我现在就点这个，它可以包含以下的驱动，所以你如果是比较前期的话，它倒是都可以支援。然后这个版本的地方就看你是 Linux、Unix 或者是 Windows。那我是 Windows 电脑嘛，不用看，大家都看到了嘛。所以当然我基本上就是抓这个咯。那我抓的就是这个有 for 这个 Windows 的 driver， 而且是3264位元都通用的这个 driver。然后在新标签页开启，因为这样我才能知道我抓是哪一个嘛。其实也不用啦，这么麻烦干嘛呢？好啦，重点就是在这里啊，你一定要看到这边有个我同意以上的授权规定的框框，按下去之后，并在这边输入你的 email， 因为它这边有写档案下载连接将发送到你的 email。再一次，好，我们让档案下载。这个时候呢，一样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档案下载已传送至你的 email 啦。好，这时候呢，我们一样打开我的 email 好，打开 email， 然后我们来登录我的 email。抱歉，我打错了。好啦，这样就登进去啦。不要。好，我们等 email 载入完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看最新快讯这里看看，有了最新快讯这边有。那我们一样点下去。对，没错，就是我们这个 zip file 在这里，我们刚刚点的是这个嘛。那么很简单，我们就点选这边版本都看清楚了以后，就点这个 link 连接。理论上就会下载下来啦。然后这时候这边有没有看到一个数字？不是一个验证码，有没有？对，在这个地方，这验证码就是验证这个你要下载验证码。那它是由瑞昱提供的，然后它是一个简单的数学题，5+5等于多少？10嘛。那你就打上去，当然它每一次都不一样了然后你看这边就有写 start download 什么的download in， 反正就是可以抓了啦。这时候就按储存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大致上就是这个样子。那因为下载的时间比较久所以我等一下呢，等下载完之后呢，我再给大家看一下下载档案是否正确。那我就不安装了啦，因为安装大家都会嘛所以我大概就不安装了。OK， 好，现在已经下载完成啦。那我们就看档案，是否有下载成功？应该是有啦，我相信绝对不可能下载没成功的。下载成功啦！那我们就把它解压缩。当然我不会安装啦，因为我现在在录影嘛。你安装的时候呢，音效就不见喽。那我们就让它就是对啦，这些就是了。对。等一下看一下它比较慢一点啦，因为我的硬碟最近被微软搞了一些奇怪的东西原本是 HCI mode 变成 ID mode， 奇怪，还能正常开机的所以最近想打算重灌，反正大致上就是这样子咯，给大家看一下，做个参考。以前用这个跑好快不知道为什么最近都慢慢的，不过没关系啦，能用就好了，哈哈。好啦，这样就得到了安装档案。好乱反正就这个就对了。点下去呢，它就会把安装档案包到你的电脑里面去啦。好，那今天教2遍第一次没有下载成功，也顺便让大家看第2次，就是这个下载是要怎么下载。反正就是之后呢，你只要下载瑞昱高传真效管理员，就照着我现在这个方法做，并且要申请一个电子邮件账号。如果你没有的话，因为它下载呢，就一定要下载到你的电子邮件里面。现在已经没有办法直接抓了
所以呢，相对以前的网站真的比较亲民许多啊。可是因为说真的，其实因为网站的更新也是有好处，就是说它可比较安全一点。所以啦，今天大致上的介绍就到这边。好了，那我之后会把影片剪辑到我的影片里面做一些特效，让大家看一下好玩的开头吧。拜拜。